Скажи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кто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Таня, пожалуйста. Еще, так дальше. Они говорят как бы английский, кроме меня и Федоры. И Федоры. Все. Все. Уже они, все говорят. Все. Кроме Рикса. Спасибо за сок. Кроме кого? Чего? Кроме 是除了什么什么，记住这个词，一定要前后要用逗号跟主句隔开。一般都是所有的人都怎么怎么样，除了谁谁谁，是吧？所有的人都爱我，除了谁谁谁，是不是 ？Dag， 说所有的人都会讲英语，除了我和谁呀？我和Федора。说все говорят по английски кроме меня и Федоры。这高过期沃在俄语当中是第几格的表示啊？二格的表示，不起扎洛吧，俄罗斯人打喷嚏的时候会别人说祝你健康，叫不起扎洛吧，对男生叫不起扎洛夫，对女生叫不起扎洛吧，так, пожалуйста, если кто желает, 还有没有想说的？ Молодец, дальше. Мы говорим по-английски. Так, молодец, Федора.声音洪亮，然后呢，别犹豫，努力的说啊！要昨天老师讲了，人生的平常应该达到的三种状态啊。今天我想跟你们分享的，第一个字叫轻松，第二个词叫专注，第三个词叫愉悦。我觉得是非常美的三个词啊，非常难达到的一种境界。尤其想跟这个班的同学分享啊，这三个词，什么叫轻松？这个很难达到啊，不气你这种是吧？第二个叫专注，专注是我们可以达到的。一个学习好的人，专注是基本的特质，做一件事的专注。第三叫愉悦，一定要带着愉悦和轻松的心情去专注于某一件事情，而不是带着压力、带着包袱去啊，当然呢，你没有过多的要求，就不会有太多的负累啊。所以大家不要给自己设定的太高，要尽量去放松的去什么呀？去学习。但是巴绍斯坦，嗯哼。Молодец, дальше. Саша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Молодец. Наш профессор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Молодец, 非常好。Владимир тоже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Молодец, дальше. Дальше Боря. Боря задумчивый, да, у нас. Много думает, мало говорит. Боря总是想很多，说很少。Так, дальше.看到了，我给你拿麦克风，天天放你那上去。говорят， 这末尾一定要弄清楚。Иностранцы говоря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人家夸过美国人国民素质太高了，人家太厉害了，都会说英语，是不是？说你看咱们都天天学英语，人家人人都会说，小孩都会说。这个素质太厉害了，人人都会讲外语哈。但是，你们认为你们都说足够好了吧？小手一个个怼着小脸蛋，在那是吧？但是，молодец， 完全摒弃了河北味儿，非常像样的一句俄语啊。молодец Юра， 但是，молодец Наденька。Просто блестяще сегодня вы ведете себя. Сегодня 特别好啊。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Наши родители говоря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有没有错啊他？先猜，先看他有没有错。Наши， 不是наши啊。так дальше, Саша. Говорят, что сейчас есть. Говорят, не бывает, не существует.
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Молодец, дальше. Тягин, на тихо, дюфайше. Этот мальчик? Мальчик говорит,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Зала. Молодец, Кэйен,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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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пинал на говорителе, мимо. Тогда Будяина. Этот мальчик говорит, мимо, этот мальчик. Ну, Кэ и Гэ, то же тоньян, и Гэйен, и Кэйен, и Кэйен, и Кэйен, этот мальчик говорит, Кэ и Гэ, мы не будем дать душу, а, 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чем мы ингаш, ты их съемша? Вот. Тот и буду ингаш, да, красивая девушка. Так, дальше. Люди в Америке говоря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Молодец, люди в Америке. Люди в Америке говоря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Так, дальше. Моя соседка говорит по-китайски. Моя соседка. Моя соседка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да? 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Таня. Молодец, Таня. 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пожалуйста. Наша староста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Еще раз. Наша староста. Староста наша, наверное, не да. Наша староста. Наша староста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Ну, понятно, уже не видно. А? Староста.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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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无论是男女呢，他以阿结尾的，他变化都是按阿变，是吧？但他的限定语得按什么变呢？按阳性的变呢，是吧？所以这个要记清楚啊。那是starasta。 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дальше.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не бежать, мамаш шо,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Молодец, молодец. Молодец, стюардессы, 什么意思？ 空姐 ，stewardessa 的 stewardessa， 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大家一着急就跑调有点啊，就开始 stewardessa 一个包括在有点，一着急的时候就开始，不知道调往哪放了。malatsi 什么意思啊？大家都很棒啊！现在你们也完全不像才学了三周的孩子啊！我估计有的人学一年他也说不出来这些话，真的是不是老师鼓励你们，是真实的。有的人学几年他也说不出来这些话。Yes no？ 但 malatsi 好好这样的学，一定能够 成功的。但 但是， 那是我的梦想。Моя мечта говорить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Но я хорошо понимаю и читаю. 但是我还是读的还是不错的啊。但 但是，这时候老师还得说一下，преподаватели ректор 是啥意思 ？Староста 是什么意思？班长 ，ректор 什么意思？ 校长，还有什么？刚才说的，杰干，不是杰刚啊，是杰干，杰干系主任。我问你们这些人都是干什么职业的？什么校长呀，系主任啥呀？你自己的，为什么用莫呢？所以说，你想说我们的，我的老师，一般说乌奇吉利这样的词，布里巴达巴吉利这样的词都要用什么呀？那是，因为他肯定不跟你一个人在一起工作，是吧？ 除了你的媳妇儿、孩子，那是你的之外，连家都得分清是玛雅西米亚还是纳什西米亚。Yes呢？纳什西米亚是人爹妈的家，知道吧？你在人家待着，玛雅西米亚是你自己的家，是吧？你有几个有几个孩子？我想说几个媳妇儿，不行，是吧？你有一个媳妇儿，一堆孩子可以，那才是玛伊姐姐，是吧？玛伊姐姐。 那是俄罗斯人不说我父母妈伊拉姐姐的，一般说那是俄罗斯姐姐，指的是我有兄弟姐妹，也不是我一个人的，是吧？这个是有的。所以说他经常说我奶奶，我老了，他不说玛雅巴布什克，说那是巴布什克，那是巴布什克，伊爹都是个，是不是？那是巴布什克，那是爹都是个，明白吗？这俄罗斯人的表达习惯啊。但是。
Молодец, Люба. Так. Молодец,素质太高，连司机都行啊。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молодец, Вера. Мой сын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Молодец, Валя. Наш экскурсовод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Молодец, 非常好，连调都非常好啊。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й сын немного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嗯哼，有个坏毛病，跟我儿子一样的，就做什么事总笑啊。是吧？第一显得不严肃，第二个你很难让你把你的事情做好。人做很多事情其实是提着一口气的，明白吧？一笑有什么问题啊？泄了这样的气，他就容易在你发音的时候不准确，做事的时候用上力气。Yes, na. 所以说要专注是什么概念？就是如果你现在专注一件事情的时候，就不会有这样的情绪。Yes, na. 但是注意一下，这也不是说小问题，是吧？也不是说小问题。就我那小孩就是，你让他跑他也笑。让他玩他也笑，那能跑动吗？你想想，当你呵呵乐的时候，你能跑动吗？干什么都费力气，但是你让他不乐，好像还挺难，是不是？要注意一下，这是也是个习惯的问题啊。但是，马拉杰茨，牧师是谁呀？丈夫，牧师，牧师。所以男人叫什么呀？母系呢？母系呢？前面这三个字母就是啥呀？牧师。知道伊娜是什么意思吗？伊娜，伊娜在俄语啊，你比如说 ，Zhemchuk 是珍珠，一颗珍珠叫 Zhemchuzhina， 叫 Zhemchuzhina， 这一个丈夫就是男人，你可以这样理解。Mushina， Mushina， 叫 Mushina 是吧 ？Mushina， 这 China 呢其实只是一个后缀而已啊，所以丈夫和男人其实就是一个单词变来的，是吧？牧师，但是。Молодец, молодец, Вика, 但是。再说一遍。Это милиционер в поле хорошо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В поле 啥意思？这个唱合唱的。Вот по-русски не поняла, 这俄语都听不明白了，开始。Этот милиционер的，那 милиционер 的什么警察？这个警察？啊，那就是哪个音？他那个 er 音我没听清啊。霍列，霍列不是霍列，是吧？霍列，回去那个 l 音还要练啊，有几个霍列，大厅里的霍列。对 ，хорошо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但是也许是多。Молодец， 注意带限定语啊。一般呢，我们正常的说话造的句子有一个什么原则呢？除了我们要用上所有的单词之外，想一想，不论是现在还是将来，有没有一天用上这句话，这也很重要的呀。尽量用上我们所造的句子，这很重要。Yes 呢？你比如说，老头也说俄语，或者是说农村孩子说俄语，或者这些东西说英语，可以啊，但是得加上限定语。Christiani 是什么概念？你可以说 Эти молодые Christiani говоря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可不可以啊？明白吧？它是有固定的。你要说 Christiani 就是农民，哪儿的农民是吧？不清楚，这样的话将来永远都不会用得上的，所以大家要注意造句的时候，它是一个正常的句子，什么时候能用上是吧？大概是。嗯哼。嗯哼。我得设几个保护的对象了，比如说大娘，大娘都已经伸了五次头了，也没有人让我们说，太，大娘每次一努力别人说完了，一努力别人说完了，大娘没事，老师保护你。嗯，再说两个，都累坏了都。Молодец, блестяще, 非常好啊。Молодец, 行，可以歇会儿了。但是。你可以翻译一下，你们可以翻译一下练的刚才这句话什么意思？什么叫 git хорошо говорит по-английски？ 啊？你想说的是导游们都会说英语吗？还是想说这个导游会说英语啊 ？Edit 的 ，Edit git， 注意啊，不要加上这样的词就拉倒，要把这句子重新说一遍。Edit git хорошо говорит
Bangliski 是 Bangliski， Malatsi 非常好啊。波列老师有没有保护你？又开始。重说。再说。所以说你这个流畅啊，要注意啊，你有很多附加的动作。第一有嗯有啊，第二就是眼睛要翻，你中间总要想想，可以不翻眼睛啊。过去我经常给学生改这样的问题，就是他要想的时候，他必须眼睛朝着天棚，然后放下来的时候才能想出来说什么，这都是坏习惯啊。你就不能在那硬挺着，在那干想嘛？完了做没想状，就是都是非常顺利的流出来，其实脑子里面都累死了，这是一种状态啊，这是一种状态。Так, давайте продолжим, ребята. 今天咱们继续往下讲，一会儿再练习啊。Молодцы, 今天表现都非常不错啊。Значит, много работали, да? Много работали. Так, откройте ваши учебники на странице 138. 根据背景知识，根据听到的，多少页？138页。Молодцы, молодцы. 你得猜，你得蒙啊，是吧？这个到什么时候啊，听力都是有这样，它只能是我喜欢一个单词，不叫 понимать， 不叫懂，而叫啥呀，叫 уловить， 叫捕捉，这个词捕风捉影的那个捕捉，明白吗？其实对于另外一种语言，尤其是语速要高于我们的语言，你不可能是去懂去明白，而是捕捉到一些信息，重新建立一个你的这种印象。 Ясно。所以说有些一个同学呢，考了研考了很高的分数，复试的时候没有被录取，知道为什么吗？320分国家段他打396，咱们没有录取他，知道为什么吗？口试的时候当年正好福岛核电站，日本福岛核电站发生了核泄漏事故，咱就不说核泄漏这样的他能不能听懂了，一波你从头到尾没明白是啥意思，考研究生的人一波你就到最后出场也没明白是什么意思，所以说他回去之后很痛苦，又说黑大怎么怎么样。我们后来我跟他老师解说说这个案例我是知道的，为什么不录取的？我们认为连一波你都听不出来，无论你多紧张，紧张是肯定的，可以理解，但是一波你也听不出来是不可原谅的。Yasna， 你们才学了三周，一波你也都会用，再给你四年时间，你连一波你都想不起来，你觉得你还好意思去念研究生吗？怎么去念呢？念完了干什么呢？是不是这样的道理啊？所以说这个连起码的联想都没有，你说你来考试来了，来考面试，他能考你啥呀？现在世界上正发生了什么事儿，他问你什么事情呗？无外乎那些热点，你现在笨心思都是，什么考你全球变暖的问题了？哎，那学生翻译的也特别搞笑的，全球变暖不会说，全球变暖，然后什么开什么全球的这样的会议什么的，都是一些比较现实的。比如说八国峰会在哪儿开了，金砖四国是哪些国家，新加入了哪个国家，这些国家的合作主要是哪些领域，这是一个知识面的问题啊。知识面的问题 ，Yasna 也是一个背景知识的问题。金砖四国的确是没有背景知识，你很难理解这是什么样的国家。考你们金砖四国哪些国家？加一个南非，加个 S 是吧？加个 S， 它为什么叫金砖呢 ？Brick， 是吧？英语都加音，我得给你提一下 ，Brick， 是吧？那英语那样念也是加音的啊。因为英语的单词正好这几个首字母开头首字母是跟英语的砖这个词是一样的，所以就叫金砖国家。都是什么呀？发展中国家，都是发展中国家，加上现在的南非，那现在南非啊是一个新的经济共同体啊，经济共同体都是发展中的，这个要清楚啊。Еще вы обратите дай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более с вас начнем. овощной магазин 什么地方叫蔬菜店蔬菜商店，老师已经教你们了，其实这个不需要这样问啊。Где продаются 现在回答两个，现在是在超市里有卖的怎么说 supermarket 注意 в овощном магазине вообще не говорят， 俄语是不说的，这样的是不这样说话的。
另外一个问题说市场上有卖的怎么说？那老师在黑板上那 ringi， 名词叫 rinak， rinak， 什么特点？欧脱落，变革的时候欧脱落是吧？欧要脱落了，所以叫 ringi， ringi。注意 rinak 这个词啊，既是具体的卖菜那个市场，又指宏观上的这个，比如说国际市场，石油价格。这个国际市场也叫啥？叫 мировой рынок， 也是一样的，所以非常好用的一个单词。Вообще овощных магазинов в России нет， 见过这样的地方吗？嗯，比如说 Вера， 你在那见过蔬菜商店吗？是不存在的啊，在俄罗斯是不存在的，所以这样的大家不要再去练了。但是蔬菜汤可以说 овощной суп 这样的，这个单词可要记一下。但 овощной магазин 不存在啊。老师教你们两个更好的词，一个是超市里有卖，一个是市场上有卖，基本就这两个地方可以买到蔬菜啊。Так, дальше читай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Наденька. В каком магазине продаются фрукты? 没有啊，还你们没有那个面包这个词吗？嗯哼。Пожалуйста, дальше. В фруктовом магазине, да? 这都不要这样说了，你可以记一下这几个词啊 ，фруктовый。Фруктовый， 水果的 фруктовый 的，但是水果也是在哪买啊 ？Супермаркет или на рынке？ 那你们说或者在超市或者在市场怎么说 ？Или в супермаркете или на рынке？ Или на рынке 是吧 ？Или на рынке， 记住啊，这两个。Так, дальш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Верочка。Молодец， 可以啊，其实这样的都可以，但是看一下 yogurt 还可以在什么地方卖啊？除了超市，也可以说 gastronomia 是吧 ？gastronomia 美食店可不可以啊？那是有的 ，gastronomia 我们可以自己加上一下。咱们说卖吃的还有什么地方了 ？buffet gastronomia 是吧？这样的地方啊，但是 yogurt 什么东西啊？酸奶是酸奶吗？那点不写的叫优酪乳吗？Yogurt 是酸奶的意思吗？你们查一下那个叫啥？那叫优酪乳。记着 ，yogurt 是什么东西？老师告诉你们 ，yogurt 一定是果味的，明白吗？是那种也不一定是，就是大多数情况下 yogurt 都是果味的，原味的比较少啊。就是那样加了果粒的，然后呢是经过调和的。为什么呀？因为俄罗斯酸奶的种类有很多，不要用酸奶来翻译 yogurt。明白吗？你可以给它翻译成果味的酸奶，因为你会弄不清楚到底是什么。俄罗斯会有 kefir， 常见的 kefir， 还有什么 prostakvasha， 有很多东西啊 ，prostakvasha。Простокваша， квашеный 就是酸的，咱们吉林酸菜那种的就квашеный，就俄罗斯的那种 маринованный， 他们都有那种俄罗斯人喜欢吃这种腌制的酸的这种东西啊，比如柿子、黄瓜，他都腌。酸黄瓜不典型的俄罗斯的东西吗？是吧 ？Простокваша， 张嘴多，要不然 Простокваша 还少一些啊。Кефир 是非常常见的 ，Кефир 通常就是不加任何什么的，不加任何添加的这些东西的纯的酸奶。奶酸了，明白吧？跟我们现在那个酸奶的概念是不一样的，不加糖，不加任何东西的 kefir， 直接发酵出来的那种盒装奶啊。所以说不要给它简单的翻成酸奶，那你 kefir 翻成什么 ？Простокваша 翻成什么？还有 tvorog 是奶渣的意思。tvorog 可以翻成 tvorog， 还有一种中文叫 tvorog 都可以啊，不知道叫什么叫奶渣，酸奶渣。酸奶渣就像那个豆腐那样的，但是是奶做的，然后也是酸的，也是酸的，很好吃的，加砂糖，可以让你在最短的时间内胖起来。但是就说，所以说看一下，我们想了 ，творог, кефир, простокваша, йогурт 都啥意思啊？都是酸奶的意思啊，都是酸奶的意思，所以大家要注意，不能你要是简单的翻译成酸奶，你怎么区分它们呢？怎么区分它们呢？是吧？但是。为啥 продаются？ 注意 ются 弄清楚啊。продаются торт，
торт. Так, дальше. Молодец. Или в гастрономии только я. Торт, тангао. Так, дальше. В супермаркете, да? В хлебном магазине. Сегодня это уже имею, уже мы мембалден для антифан. Гастроном, когда продуктовый магазин. На квале это продуктовый ма. Продуктовый. Продуктовый. Про ник овощи дел, тоже эти данные, это продукт. Продукт это фуши,食品的意思. Пишу, пойдем в супермаркет. В холодильнике уже продукта нет. Что мне са? Продукты. Что, дам мы читаем чалши, ба, бинсян ли нет продуктов. Что мне са? Бинсян ли мео чидала? Мео чидала, читаем чалши, ба. Ясно, продукты, тижу, а. Чида, дел продукты, фуши, да, иса. Так, дальше. В супермаркете, в гастрономии конфеты, тижу, а. На рынке можно. Насте шоу юда, а, да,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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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Потому что русские любят пить чай. Пить чай. Русские любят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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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吧？这甜食啊，拿茶一兑，你就不觉着甜了，你就无尽的可以往下吃，是吧？所以说，白他妈阿尼六百的沙嘎拉，是吧？喜欢沙嘎拉的巧克力，俄罗斯人回来肯定要给我们拿什么做巧克力的，不是拿什么做巧克力的，拿巧克力做巧克力的。而且学生也是到俄罗斯回来之后呢，大家后来都习惯俄罗斯这种方式，都送什么？送糖。糖有两个概念啊，第一个可以是好客，另外一个象征着这个对生活的这样的一种期待，是吧？也是一种生活的习惯。所以俄罗斯的甜食啊，这种甜品呢、啊，在市场上都是按斤卖的，像包子似的。汉中国的包子，我一看，哎呀，还有卖包子呢！市场难道是冻的包子？那一个包子全是甜的，里头外头都是，跟中国的包子一模一样的。那小包子那么大，但是它是一块糖，明白吗？它是一块糖，它都成斤卖的。为什么呀？俄罗斯人进屋要是两分钟之内没请你进屋喝茶，那就不是俄罗斯人。давай чай попьем， 所以喝茶的概念对俄罗斯人是接待客人的一种方式啊，它绝不是简单的喝茶，什么饼干呐、蛋糕呀什么这样的。我们上俄罗斯老师家去，跟一个俄罗斯人去，那个不是俄罗斯人，是一个德国俄罗斯人的混血，那个口误啊，德国的俄罗斯人，他妈是俄罗斯人，他爸是德国人，然后我俩去看一个导师，那时候那个老师很厉害的俄罗斯一个大学者，买个蛋糕，总共是九寸大，就这么点儿，我俩合着买，他说买这个吧。买这个去了，还说等着吃完，咱俩再走啊！这可恨，就得在那俄罗斯人一般俄罗斯人习惯送的礼物，他要马上打开，然后说很好。然后现在我就沏茶，想把这个吃掉。我家还做了那个什么，做了大馅饼，就 bilok， 说的你们尝一尝吧，什么做的？大头菜酸奶渣馅的。你想象一下，大头菜和酸奶渣，但是我觉得也挺好吃的啊，也挺好吃的。然后呢，在人家吃不完了、喝不完了走了，然后我寻。这是德国人吗？一看就东德的吧？怎么这么抠啊？老抠了那人，是吧？那才会过日子呢。我要请他吃顿饭，他问我好几遍，肯定不用给你钱吗？我说对，我肯定不用。跟中国男人没法比啊！那德国人特别有意思。那话又说回来，肯定生活习惯是一方面，另外一个就是生活条件是另一方面，肯定是这样的，是这样的。但是，所以说糖果大家要记住。是一个什么概念？对俄罗斯人来说，你要经常的到俄罗斯人家去，不要空手。你哪怕是买一小把糖呢，或者买一小把巧克力呢，那是一点点心意，出于一种礼节，叫 izvestivosti， 出于礼节性的啊，叫 spustimi lugami， 空手
不上门的。所以俄罗斯的很多东西你会想象跟咱们东方的一些礼仪是很相像的。我们通常说上谁家做客去，你就拿一个苹果，他也是拿着东西去，一般也不讲究空手去，是不是这样的？但是我不费解，比切尼一样的道理，老师刚才已经说了，他喝茶都吃什么呀？饼干，比切尼。但现在你们有一个问题，老师要提醒你们注意的，为什么 over 是复数，跟 feed 是复数，其他就用单数了呢？哪个是集合名词呀？不要乱说呀，注意啊，像 hleb、yogurt、dort 这样的词啊，通常是物质名词，咱们学过吧？物质名词，比如说糖啊、茶呀、这东西能不能另个算呢？不能啊，它只能按容器算的。那么这样的单词呢，通常它就用单数。它有没有用复数的时候？有，那是不是这个意思了？比如说 hleb 如果要用什么 ？hleb 还有粮食的意思啊。如果要变了复数的话，就换了意思了啊。它就指各种各样的种类呀、啊，数量多呀，有这样的附加意义了。Yes 呢？但是。格拉数，看一下你们的第一题里面有没有 Ganjitsky 这个词？ Ganjitsky， yes， Ganjitsky， нет 的， Ganjitsky 是甜品的意思啊，甜品店。但这个也都不多，现在超市最多，大家都去超市，都去超市。第二题很重要，大家要什么呀？第一题也可以啊，哪有卖什么什么的，回去自己练练。哪有卖桌子的，卖椅子的，是吧？还有卖啥的，卖小树的。圣诞节要到了，哪有圣诞树可以卖的，都可以问一问呢，是吧？哪有卖什么的，哪有卖蟑螂药的，哪有卖老鼠药的啥的，俄罗斯就不缺这东西，是吧？但是第二题很重要， на чем， 那家第几个？六个，是不是地点呢？不是，什么意思啊？工具，主要乘坐某种交通工具。那乘坐的交通工具你们知道的都有什么呀？用汉语说，比如说公共汽车、有轨电车、无轨电车、火车、飞机、轮船、地铁、自行车、出租车、摩托车，还有腿。腿就不能用叶盒去了啊。拖拉机，飞机说完了，不带转圈说的啊。电动车，还有呢？快艇，那嘎吉里可以啊。还有没有？没说全，记住骑马。明白吗？叶赫去记住啊，叫车马船等。那你车船刚才都说过了，飞机什么的都可以啊，是吧？尽管飞机最好用飞那个词来搭，但是呢，叶赫绝对是可以用马的啊。那干念叶赫去，这个要记清楚啊。叶读的原型是什么呀？叶，注意哈，不要念成哈，老师说从喝开始，叶赫去，叶赫去，不是哈是喝，叶赫去。耶和去，还是哈的厉害啊！这面啊，从喝开始了，是喝喝喝，耶和去，耶和去，嗯哼，牙耶读的耶解释，记住是通常他乘什么去啥呀？去上班。那这个呢，也可以用耶读，也可以用。为什么这里一定要定向呢？不一定一定要用定向的，明白吗？如果说上班用定向动词，是指的某一个固定时刻。如果是他通常做什么上班，要用啥呀？要用不定向的。那很简单，天天都走的能用定向的吗？明白吗？但是要天天早上八点或者七点半的话，谁也不能往返，所以那个要有具体点的话，要用定向的啊。так, они на работу на автобусах, 坐公共汽车。你们知道校车叫什么吗？咱们黑大的校车晚上坐班车走，什么叫班车？School bus， 他告诉我，别跟我那个啥了。你以为我不真的不懂英语啊 ？School bus 那不中小学里面的校车吗？我说的是班车。中国话很的不懂的，明白的吗？啊 ？Маршрутка 那叫线车，招手停。Маршрутка 线车招手停。学校的班车肯定有学校这个词啊，叫 Университетский автобус。Университетский автобус， 张嘴说啊。Университетский автобус。注意啊 ，автобус 这个词很难发的哦。你们很多人已经发错了，老师已经看到了啊。对
Автобус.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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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音元唇一定要熟。Автобус. Автобус. 对，不要省略，你们都是 автобус, автобус, 那乌音不够足啊。Автобус. Автобус. 对呀、啊，这个多不要出了。Автобус. Автобус. 对呀、啊，不要把那个后面，因为乌有没有弱化呀？是没有的。Автобус. Автобус. 的 автобус. 期待期待是。马拉基斯很好啊，继续。莫拉杰茨非常好，非常好，安娜啊，加油啊！达格达什。那米特罗，注意这个词也容易加音，不是米特罗，米特罗是加音容易的啊。那米特罗，不是米特罗。老师让你们练几个加音的词了？莫斯科、德鲁西亚、米特罗也是很重要加音的，你们听一听啊。那米特罗和那米。那个特根本不出现，那米多，自己回去练一下这三个词啊，三个词在调声中心一上，在末尾如何来读，自己造几个句子练一练啊，然后让老师来听一听，你可以单独来找我说，老师你看我念的对不对啊，加不加音？窍门是什么？清平先去掉嘛，是吧？清平先去掉，但是。На велосипедах. Так, дальше, Валя. На мотоциклах. 注意啊 ，мотоцикл 什么意思啊？摩托车，注意啊。马别特，这啥意思？马达茨克维拉西别特，摩托自行车是啥呀？就是我们的电动的车。马别特 ，вообще в России редко встречается 马别特 ，но в Китае везде 的 ，везде на улице ходят 马别特。是啊，中国到处都是，俄罗斯是很少有这种东西的，国情不一样。国情不一样，俄罗斯那么大的国土，包括像哈巴罗斯克这样的城市，人口只有30万，非常稀，彼此之间距离都很远，它不太适合骑自行车，天气又冷又滑，开车都直往沟里掉呢，别说这，所以这个就不太适合。所以莫斯科的车速都很快，街上行人少，是吧？行人少，不需要因为这个来耽误这个时间，不像我们，你想开得快，在城市里横冲直撞啊，是吧？横冲直撞，很可怕的。Дальше, пожалуйста, читайте. Где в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тесь? 哎，重音开始跑了。Останавливаетесь. 原因有点多了啊。Где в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тесь?Останавливаемся в той новой гостинице, да? Останавливаться, 是什么意思? Остановиться, 停留。这里指的什么呀? 住下的意思啊, 住下的意思。Где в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тесь? В той новой гостинице, 在那个新的旅馆里。Так, дальше. Где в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тесь?Молодец. Так, дальше. Где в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тесь? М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мся в этом красивом доме. Так, дальше. Где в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тесь? Мы останавливаемся в этих больших номерах. Этих больших номерах. 不然课下多用一点什么呀？多用一点功夫在口头上啊。Так, заканчиваем следующим вопросом. 老师提一个问题啊，你们来想一想，作为今天我们课程的结束。Так, дома. И в доме. Какая разница? 有什么区别啊？有什么区别？
下面是俩词儿在家里，上面是一个词儿在家里，你难道是这样告诉我的吗？Так, задание на дом, ребята, побольше читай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новые тексты, речевые образцы, вопросы и ответы. 新的这个一定要读熟啊！现在有的同学读都读不熟，想想我们怎么练习呢？是吧？一定要读熟一些，读熟一些。至于那个语法形式啊，大家用在记上的时间，不如多用点在词组、句子当中使用的时候，用久了自然就会了。不要一次想着说我把它。当然尽量的记住啊，不要用太多的时间在记的这个过程当中。你想想英语的时候老师怎么教你们背课文背单词的，其实在课文当中在语境当中的话是更容易记住的。俄语也是这样，你只要记明白一个词组的话，你想不起来的时候想那词组就行了呗，是吧？考试不会有问题的，没有人会单独出一个题让你把这个形式变成什么什么样的。你们班考试我敢保证不会有的，因为别的班还不一定考核某种语法形式，可能是他们一道题，但是你们班肯定不能考你这种东西，明白吗？而且这个老师觉得是需要时间，比如这次昨天我们学了这么多那么多的变化，是谁也需要消化一下的，这都是非常正常的。所以大家不要把时间用到死记硬背的那些东西上，多读一点，都是读熟了想不起来的时候一想，而你都知道了背下来了，你不会用不也是资料吗？不是白白的吗？是吧？没用啊，是不是？所以大家不要着急把那个句子的时候都读得熟熟的，争取每种形式你都能见过这样的句子，这是最好的一种方式啊。行，那希望你今天就到这儿啊。